将军竟然被一个姑娘错了锐气，现下正前往狮。让他去吧。嘿！
王姬且慢，你认得我？尊驾何人？老夫乃晏婴是也。原来是君庙堂至高而幽其名的晏大夫。欲为君父除弊事，肯将韶华惜残。老夫只王姬此行，老夫可教授王姬。多谢眼相。 能证明我的清白。既然你这么确定无疑，怎么你心里也起义康公的作为无法与田侯相比？我没有杀死我的父亲，没有。 死活的小娃娃，果然追了上来。嗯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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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将军的那具尸骸被我打倒，他的灵魂就此失了居所，眼看着就要被自己造出的尸骸山吞噬，他的魂魄自动选择了投奔我。你又回来了，是想通了，要放下仇恨。我去了边疆大营，见识了那里的乌烟瘴气，也见证了沿着一切都是田氏所害，所以我要这既是私欲。世间一切皆有因果，并非一人心乱，天下才乱。人心乱，也是这些奸佞，并非全然如此。伍子胥也是一代英，若非他自己的执念，说起伍子胥，这确实是伍子胥的魂石。魂石，具有异能之人，死后神力不散反去。你得了伍子胥的魂石，可我并不想要他的力量，我只想从他。我要再去寻那另外两人，我不会放弃的。是我，这里自古就是禁地，也只有你会来，只有你能和我说说话。你为什么不离开这里呢？去外面的世界看看。我不敢，我幼时跌落海，我的魂魄化身小鸟，我只是恨我的早夭，但是我却做了那么可笑的事。如今炎帝后也已去，你们不是可以一家团聚？本意如此，可是数年前，天河不知道用了什么办法，对人间留有执念的不少怨魂都趁机而不知道是不是我之前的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回去。又是那田河，如今我只敢守在这里。恍惚记得很久前听前辈老人们说过，田氏在水岸边修造了一座别院，很多宫女歌伶都被圈养在那里，成为士大夫。虽然有些不可思议，但是我在父亲死的那天见到的征书，也有传闻说进入这样一座毫无戒备的宫院实在不是什么难题。请问，你居然看得见我？你是谁？为什么到这里？刚才进来的那个人，我是他。是吗？那你也快进去吧。他们摆弄这块石板要怎么做？你不教教我吗？这是此处的布局，用石板连通那些闪光的房间。那我试试。这块石板给你吧。还愣着干嘛？那些闪光的房间，找全所有的石板就能通往别院深处了。多谢指点。左侧高台通路已经洞开，还不快跟上去？您为什么总盯？无畏看一眼手，如果有无法去到之处，还请。
这石板，没错，慢着，石板中似兄长，你听到那个郑国太子都说了什么？说了什么？这可恶的狂生说，人各有偶，他这是向父亲拒绝这门亲事。我们两人的事情如此隐秘，不会有就算有流言，也不会传到父亲耳。兄长，那是自然，你真呸。哪有这样夸人？我就算是妖精，也要做蜘蛛精，蜘蛛秘密情思。看来这对白衣男女是齐相公，这石板中怎么会有他们的影？阁下可是下士征书？我可不是逆贼，我也不是野种。我并没有说。他们都欺负母亲，他们还嬉笑，说我长得像……我是临淄纪江，我想问你，我父亲。混账！我是我父亲。都是他们不好，都是你。我不曾有笑。你笑了，我……你是不是笑母亲不？你是不是笑我出身不明？我并无此意，也没有笑，且听我大丈夫安身立命，顶天立。你能不能好好听人说话？
叔的尸体中释放出夏姬的魂石，一位禁锢的母亲得到了解脱。兄长，父亲要将我嫁到鲁国去，这可如何是好？现在可是我保住太子之位的关键时刻，你先安心去，等我当了兄长，可不要忘了我。就算你嫁到天边去，为什么杀了宾客？你到底是谁？临淄即将，康公的女儿，他们都说我没有杀害父亲。你是谁？为什么会知道我是谁？你快离开这里，要是被他知道了就没法。他已经不是当初的他了。你说的他又是谁？太晚了，他你果然来了。来吧，我的乖孩子，我在。谁在说话？我得走了，但你记住，你每次便可以走到更深处去。就只是真的不知道，
遣人杀了我的夫君，不是你说他发现了我们的事斥责于你？可是本是我故，他若不死，船也放心吧，骑强弩弱，他们奈何不了我。我有何颜面？那正好，我们又可以朝夕相对了。是，
兄长，他们背地里都在说我寡廉鲜，可我是真心爱慕兄长。谁敢胡说八道？怎么能堵得进天下人悠悠之口？为什么不能？不，不要，我不出去。只是有一天我是无颜去地府见父亲。父亲，那你就化作蜘蛛精，牵缠住孤的魂魄。一言为。七尺的女孩会被赶出永巷，希望陪伴母亲的他们于是选择高桥留下，而男孩则更加悲惨，在这炼成亡魂，眷恋在历代齐王的默许，是别院中女子受苦。姐姐舒江也会是这里的一份子。不，我不允许。
你也是齐国的王姬，那你有没有见到我的兄长？我们说好了要一辈子相伴，可是你既然来了，就留下陪着我吧。去，一切冤孽归于尘土，永向禁锢着的女子怨魂都得到了解脱。你可见到夏征书？见到了，但他沉溺于自己的执念，以及我没有问到线索，一无所获。不，我还见到了齐国、往昔，他们怎么也会魔怔了呢？
你以为江氏血脉高贵，无欲无求，大义未公吗？你说田氏犯上作难到康宫之下，百姓不是早已……住口！不是这样的，不该是欺人辱你。即便是王姬，你不也是私仇和个人的清白吗？我。回来了，多谢关心。不过我还没有找到，这都是我自己种的因。你别灰心，迟早会找到。田禾打开，让素不相识的你为我的事情奔波。这田禾，我有血海深仇要。季江，你真好。